都市暖伤唇爱剧《温暖的弦》正在热播中。在近日的剧情中，温暖因战南贤的绯闻暗自吃醋，酒会上一改往日风格，浓妆艳抹搭配露背短裙出席，随即两人合唱一首曾经定情的《如果没有你》。歌曲中包含着温暖七年里对战南贤的依恋不舍，重拾回忆不可自拔。张钧甯从手持话筒开始，每一个蹙眉含手红眼含泪，无一不将温暖对战南贤的怀念和克制演绎到极致。此后如果没有你成为了两位主演一秒入戏的神曲，更是在剧组广泛的传唱开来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